嗨，大家好！多谢个成功人民最爱个春节长假，上春山这个上嘛，做五将就引火成流，春山黑是火爆壮满，好多网友拢在呼，学不完，根本学不完了。哎，卖千古吃着过，上春山本身伊也是歌好听，诗有意，这首歌就包办了这个世事大会。咱来看，歌名《上春山》，伊就出自于宋代韩应龄的《暮春山》。再来看歌词：二月天，杨柳醉春阳，山上日通，放蛇秧。来源于清代高鼎的《春歌》。最美是南江四月的天，这是出自林徽因的《日是南江四月天》。浙江春水绿如蓝，这是改编于唐代白居易的《忆江南·其一》。春色闹闹，拿不定命，是源于宋代韩安石的《春梅》。台本还有关于面交、欧阳修等诗人的诗词啊，总共多达十五首，其文化含量实在是过关。春风的这首《上春山》正享了春天的布米，春天到了，山头各方日的桃花也已经盛开，让人无妨有爱迎着春风，上春山，赏春花，感受翁江春意。好，心情舒畅，下次再见。